大家好，我是小杨。刚刚这一段永不失联的爱，它听起来会有一点点，比较忧郁，或者说情绪比较复杂的这样的感觉啊。那教大家怎么把它的感觉弹出来。首先，这首歌用到的和弦我们并不陌生啊，就是一串常见的四级、五级、三级、六级、二级、五级、一级。大家看屏幕上面我们基本的这个三和弦，它其实是可以这么弹的啊。但是我今天教大家一个右手的半分解，让它把这种灵动的感觉弹出来。首先这个四级和弦呢，我们左手都不变啊，左手都是一样的弹法，弹法哆，右手我们变成一个哆咪啦。好，那这三个音我们怎么样去使用它啊？首先把外面的这两个音哆和啦一起弹下去，再弹中间这个音，就记这个顺序啊，两个音。一个音，双音，单音，弹四遍。好，四遍过去之后，我们到了这个五级和弦，是吧？五级和弦呢，我们左手还是 嗦来不变，右手是西来拉，这三个音。那用法大家要记得跟上面的一样啊，两个音，中间的双音，单音，双，单，双，单。好，下面三级和弦，左手咪西，右手是西来嗦。好。也是双音、单音，外面两个音，中间弹四遍。好，六级和弦弹拉哆嗦。好，往下接二级和弦，左手 re 拉，右手拉哆发，双音、单音。好，五级和弦，左手 嗦来，右手 嗦西发，也是外面两个，中间一个，双音、单音、双、单、双、单。好，最后是一级和弦 哆嗦 啊，右手是 嗦 西咪，双音、单音，弹四遍，三、四。好，还有一个和弦是离调和弦啊，左手不变，右手变成 嗦 降西咪。双、单、双音、单音，好，这样带入到我们歌曲里面。你给予我这一辈子都不想失联的爱，相信爱的长度就是星辰大海，美好剧情。重复一遍就可以了啊，其实它的第二段也是一模一样的弹法，我们可以连下去的。只是说，如果像基础比较好的同学，我们左手可以给它做一些变化，它不光可以把两个音按下去不动，是吧？它也可以弹一个全分解，把这个音符全部都分开啊。那具体我们的分法呢，其实这个是可以自己去排列的，看它怎么好听怎么来。你给予我这一辈子都不想失联的可以自己加一些花，给它做一些节奏上的变化啊。好，整首歌其实就是这样的一个和弦顺序啊，只是我们可以选择用比较基础的注释，也可以选择用到我刚刚说的这种半分解的方法，包括像后面我做了一些加花，这个都是大家慢慢的自己可以加进去的。那如果同学们想要去深入的学习，可以来给我们私信或者留言。今天的教学先到这里，大家拜拜。